疯狂的鸵鸟妈妈。看看鸵鸟 vs 老鹰 vs 猎豹啊！鸵鸟妈妈为了保护小鸵鸟，也是喝出来了啊！远处的猎狗已经等候多时啊！看看这个猎豹啊，成群结队的过来了。猎豹啊，它一般都是合作狩猎啊，但是鸵鸟是练腿上活的啊，被鸵鸟踢上一脚啊，那也是半死。鸵鸟呢是世界上唯一的两趾鸟啊，它的脚趾啊相当的锋利，一脚下去啊，连猎狗都受不了。看看这二哥晃晃悠悠的过来了啊！猎狗江湖人送绰号二哥，在非洲草原上也是有一号啊。现在猎豹已经开始主动攻击了啊！鸵鸟妈妈毫无畏惧啊，直接迎战。猎豹也懵了啊，看着鸵鸟妈妈他也懵了，这一脚下去要他的小命啊！这烫头的肯定是怕纹身的，肯定单打独斗，这个猎豹是干不过鸵鸟的啊。这个花豹属于纹身的了，鸵鸟属于烫头的，花豹肯定要合作狩猎啊。这水牛看热闹呢，看看这脚趾啊，是不是很锋利啊，老铁们？奔跑起来了啊！疯狂的鸵鸟，加油！看看这个老鹰啊，坐收渔翁之利。这个鸵鸟蛋呢，很坚硬啊，打开还费劲呢，要有方法才能打开鸵鸟蛋啊。这个猎狗聪明啊，哇，这狮子直接把鸵鸟蛋干开了啊！看这样小鸵鸟啊，大家都喜欢。这个黑背柴又来了啊，猴精的黑背柴啊！这个鸵鸟妈妈今天真的太辛苦了啊！黑背柴相当的聪明，看看这小鸵鸟啊，枪毛枪刺的。